好，各位同仁，请就坐。现在我们要开第二次会议，请秘书长宣读预备会议以及第一次的会议议事录。人宪议会第十八届第三次大会开幕典礼及预备会议议事录，时间：中华民国105年5月4日上午10时，地点：本会议事厅。出席人：黄定仁等33人。列席人员：县政府县长林崇显、副县长吴泽成、秘书长赖希禄等处级长23人，本会秘书长陈茂林等5人，来宾各报及各广播电台记者、主席陈议长文昌、记录陈洪某。开幕典礼行礼如仪，预备会议报告事项：以主席报告签到议案已达法定人数；二、主席陈议长文昌报告本十八届第二年各审查委员会委员名单，第1、2、3、4审查委员会委员已产生，详如附表三。其政府召集人及程序委员会、法规委员会等委员尚未完成推选，请各政党进行协商，以5月6日前提出。三、程序委员会报告本会十八届第三次大会议事日程表审定结果。讨论事项：讨论本会第十八届第三次大会议事日程表。大会决议一、针列专题报告项目，详如附表一。二、前项各专题报告暂列与各单位业务报告及执行前进行，所需议程时间及日期如果排定，将以大会或举开座谈会讨论协商处理，确定后再提报大会。业务单的报告及执行前之议程能以原排定程序进行。决定事项：首先决定本会县长施政总执行发言次序，详如附表三。三位上午11时19分。好，各位同仁，还有第一次会议。第一次会议。对，宜兰县议会第十八届第三次大会第一次会议议事录，时间：中华民国105年5月4日上午11时46分，地点：本会议事厅。出席人：黄定仁议员等33人，列席人：本会秘书长陈茂林等5人，来宾各报及各广播电台记者、主席陈议长文昌、记录陈洪某。主席宣告开议，报告事项：以主席报告签到议案已达法定人数；二、程序委员会报告议案审定结果，决定照审定报告书通过。讨论事项。讨论法规案政治第18010号修正宜兰县传统公墓管理之条例部分条文，提请审议。大会决议交付法规委员会审查。二、政治18011号修正宜兰县消费者保护之条例，提请审议。大会决议交付法规委员会审查。临时动议案呢，请各议员参考。以上，谢谢。好，各位同仁，我们。刚才的第二次会，里面的预备会议以及第一次会议的会议议事录有没有意见？没有意见的话，我们就准备备查。好，咱继续。今天下午的议程哈。我们下午的议程是以我们县长施政总报告。那我们现在请相关的这个人员来。列席报告台。台委主席、林副议长、各位议员律师、议员先生，甲咱所有行政同仁，大家午安。今日小弟带领行政团队全体主管来向贵会做咱105年度这个施政报告。首先来补充早起我咧介绍相关人事的部分有两个单位未记哩，甲贵会做一个这个补充报告。一个是文化局长林秋芳女士伊伫3月底因为家庭的因素先行要来辞职这个由这个宋龙泉副局长来暂时代理。咱的社会处黄龙冠处长因为健康的因素
我嘛祝你伫四月底来实习吼，所以由咱诶那个邵志奇处长吼来暂代吼，补充这两个人数，甲各位报告。伫咱开春以来，伫整体来讲，咱台湾都发生这个大地震，接续伫太平洋沿岸，包括日本，包括真济即个相关的国家，拢发生大地震。包括咱伫相关的疫情来看，咱台湾的即个长病毒疫情，自今年即个农历过年煞气温回暖以后，嘛渐渐有升高的趋势。包括咱伫全世界的即个国际的局势，嘛有先进国家拄着恐怖分子的不断有即个暴力事件，包括咱台湾伫社会上除了伫去年有政捷随机杀人，咱今年嘛发生几件即种危险的代志。伫全球的气候变迁来看，咱在座各位议员拢真即个介意日本来看烟火，以今年来统计来看。日本甲即个即个月初开始啊，几个所在都已经有热浪发生，所以极端气候或者是全球化的经济，尤其是全世界经济的这种即个萧条的情形啊，大家看到不管是各国的股市的表现、汇率的表现，也是大家各国的即个就业情形啊，拢开始伫下滑。所以因应这种真济挑战的信号甲局势，咱面对这种的条件，宜兰县伫有限的财政，咱要来做好咱对全民的承诺。所以小弟甲管护团队，咱伫伫这个情形之下，伫贵会真济这个鞭策甲要求啊，咱都想办法爱将面对的课题啊。一一按照咱既定的这个卡步甲相关的这个计划啊，会当来个进行。即马咱拄会当讲，依然会当搭到一班，咱会当来试看卖下一个列车。就是讲即马新政府提出的五大新兴的产业，也是五大的这个社会安全的计划，甲咱原来幸福依然几个计划。有真多不谋而合之处，所以咱要落实伫咱的相关的管政计划咱议会过去上烦恼的咱的资源条件，也是讲咱无多得到较适当的这个支持的部分我相信咱伫新政府上任以后，小弟会积极来针对才会当来相交的计划来做一个这个争取，也会当来实现。我着针对。小弟弟去年开始延续第二任的任期，咱要实践幸福二点零的咱相关的管政计划分做这个十二个面向，来甲各位做一个报告，甲请贵会会当批评指教。咱为着应应他拄所讲的这种的，咱依然处在这个非常多变多灾的这个环境当中。我们要来贯彻公安防灾，打造韧性的宜居城乡。幸福宜兰就是要让咱全民会当安居乐业。要安居，咱一定要把这个基盘的建设甲基盘计划会当做一个适当，一个准备。伫整体防灾、洪灾顶头，咱其实伫即个咱看到台南大地震。也是日本的熊本地震，地震这种的灾情确实无法度来预防，但是咱爱做的是都市防灾的准备。这个面向大概分作两个部分，一个部分是咱都市的这个基础建设，甲咱民众所居住的这个环境，以及安全，咱来个做好。所以伫宜兰县那边贯彻，咱的。在每一个都市计划内底，咱拢爱有这种的这种的准备，包括
咱对着这个民众自主防灾的部分，咱即马伫下下的教育咱融入式的课程伫生活教育内底，咱普遍来发放防灾头套，拢是希望从小就教导我们的小朋友，咱的新世代知影咱所住的环境，随时拢爱面对这种的挑战。所以伫台南大地震发生以后，咱开学第一礼拜，咱就来进行相关的防灾演习，甚至对着小朋友面对这种灾难的时阵，生命教育咱当时甲推动。同时，咱伫宜兰县伫这种地理环境，咱面对的极端气候，咱经过99年2021的水灾以后，咱有非常深刻的这种的感受。所以对着整体，咱的所有的这个河域治理加易淹水，就是爱饮水的这个会当来改善的这个计划啊。其实咱即马8年800亿已经进入另外一个基程。咱即马伫4年400几亿的这个计划内底，咱嘛同时提到这个相关的计划伫进行。即马现准时五个抽水站已经发包。成因抽水站嘛已经发包，即马供应抽水站较可惜，五届发包流标，咱即马干务处已经将即个流标的原因希望争取即个水速会当来追加相关即个经费会当尽速伫即个六月以前佫尽速来甲伊发包，接续咱嘛已经将即个咱的林和源即个抽水站，以及咱的武峦抽水站甲即个相关咱伫进行的即个部分咱拢希望会当中央来核准，伫今年以前都会当来发包将咱相关的河川地理大家关心的即个部落巩固的即个工课会当来做一个完善至于其他有关中白、小白甲咱区域排水的整治甲即个进行咱嘛分别拢得到即个升级的计划已经陆续拢来伫进行尤其贵会伫关心咱伫即个养殖区伫咱大温的即个部分原来无列入去咱的即个河域的即个治理计划，那么请副馆长组成专案，即嘛即进行相关的规划，希望后工会当累积为后续的这个我们的修正计划会当累积为咱整体的第三防洪的计划另外，咱对着整体的这种主要河川甲野溪的整治的部分咱其实甲河川局的这种的分工是甲咱水保局的分工。甲各乡镇市公所的这个分工内底，咱已经将整体易治灾地区拢甲建立真完整的系统的资料。咱即马希望讲伫去年甲去年相关的灾害复建工程以外，咱会当将易治灾的区佮做更加完善的一个准备。咱嘛希望农政部门会当甲水保局来这个争取一条做咱宜兰县整体山坡地保育永续保育的一个整体规划升级加规划一个更加完整的一个准备，安尼同时配合咱过去的争取，在边坡不稳定地区来设置预警系统，而这个这个计划会当来做一个套叠，咱会当做一个完整的一个管控。所以咱即马伫整体的城乡的准备内底，咱希望讲会当得到更加完整的一个都市的平衡发展。除了伫进行当中的通盘检讨，啊甲大家关心的遮个相关的市地重划区段征收。目前，而且相关的工程进度大家参考咱书面资料不过有几个特别的案，我伫遮爱甲
咱相关的议员来做一个报告。譬如讲，罗东的保护区改编，咱原来拄着区的计划委员会甲咱延宕差不多要将近两冬，咱已经得到这个区的委员会通过，即嘛差一个天时，只要上咱的内政部同意会，就会当完成罗东保护区的改编。即个咱是费尽心思用这个罗东需要做水网计划，用这个公益性跟必要性来突破这个障碍。咱希望讲今年会当完成这个内政部同意会会当审定。咱希望讲明年度咱就会当编列区段征收的相关的费用对罗东大家等待真久的这个保护区改编会当来做一个准备，同时一并来解决罗东地区咱设置好公兴抽水站，会当南北水网来给做一个完整的一个疏洪的一个准备。至于咱锁定咱整体的这个地水，除了阿里西溪咱的这个内政部营建署要伫审核，咱希望今年会当来发包。我嘛希望讲公务处会当抓伫六月份来争取甲伊发包。其他的这个分洪的这个规划，包括咱都市计划，安那来做这种通盘检讨的这个准备咱所有地区是有一个专栏继续来推动。至于咱其他的所在的这个部分咱就分别啦，按照小弟甲各位报告，分别由山区甲各合议治理咱来做一个相关的这个治理。对着咱整体伫地动以后，就检讨讲，咱依然有真侪所在是这个地下水位比较高是属于这个高浅式的区域，我们在配合那个老旧都市的更新配合防灾的这个更新的部分，那么特别请干部处咱会当讲。咱八十九，这个就是九零，我们在九二一发生大地震之前所新建的这些旧的集合式住宅我们将这些资料建入资料，然后做系统性的管理，嘛希望咱会当编一笔经费，咱来做这种多间的一个准备这个部分大概针对咱宜兰罗东甲有这个。集合式住宅的这个区域咱来进行这相关的准备。另外，咱几个所在大家伫关心的包括宜山，咱这个咱这个阿波寮营区交予咱这个地方来准备相关的都更的这个停息咱嘛已经进行到一个段落。伫大溪明德训练班高地管政府，咱已经这个完成相关的这个手续，准备甲军方参国有财产局来进行相关的这个都市规划一个停息。但是短期利用，那么经过咱管的董委会希望，要将咱德阳南北营区来做大溪乡解决交通，甲解决在地文化观光的一个具体的计划。其他地宜兰区，大家较关心的，要是火车头前的这个南城之星以及咱化龙一村的这个都更相关的案子因为过去作为这个相关的程序准备，有一挂资料，咱拢需要做一个在处的厘清。咱也希望讲会当积极来甲军方甲铁路局来对话这个专案我想阮最近会当配合新政府新的新闻这个完成这个九一后，阮都会当分别来做更加详细的一个对话。另外，对于整体防灾，咱议会甚至嘛拢足关心宜兰县消防局的编制。咱虽然已经是要分年来做这个人员的充实，但是咱拄着这个紧急的灾害，咱的救灾能力甲专业是不是有够？所以小弟嘛特别要求
咱消防局会当积极来这个成立咱的特殊的这个救灾的训练的专业养成，包括专队，咱嘛配合咱未来要设置咱的消防界，咱伫相关这个相关的这个那个勤务跟我们这个训练跟我们相关的装备，我们都一并能够列入完整的考量。另外就是针对咱宜兰县高楼愈来愈多，过去只有这个罗东一栋二五楼，即马包括大溪，包括未来头城，包括真济所在拢开始有官楼。除了是咱的这个消防的相关的这个训练爱准备以外，相关的救灾的这个装备，甲相关的这个停息啊，咱拢希望讲消防局会当来重新做这个新的这个思维的训练甲思考。同时，咱要应用提升救灾的一个应变的能力，咱消防局是咱整体救灾的一个发动机，所以变啊整合咱在地各乡镇市公所、各中央驻在地方的机关，以及甲军方做密切的一切联系。咱除了落实演练、落实相关的汇报之外，也是爱落实伫咱基本的一个机制甲准备。所以咱这个防灾的深耕计划，咱的持续来做应变。同时，咱嘛针对宜兰县的地理环境的特殊，咱嘛要争取气象局一定宜兰设置这个微型的气象装置，同时对着咱的智慧应用的这个系统建置，包括咱会当结合所有路口监督设备，包括结合咱所有的这个便利超商的这系统来做一个整合，这拢是未来咱伫消防局爱提升这个应变加抢灾的能力。另外，咱因为高龄化的社会提早来到，包括咱的真济人来咱宜兰观光、休闲、运动，所以紧急救护也变作是咱除了救灾之外，一个上重要的任务。所以咱也要求消防局对着专业人员的编制、训练，啊，甲咱救护车的配置，包括两个偏乡两个比较偏远的这个断点，包括台二线咱台里分队这个较跳远的这个所在，拢会当甲这个机制做完成。即马咱为着要加强这个紧急救护的一个黄金救命的一个准备，所以咱嘛请这个消防局甲卫生局来做合作。咱今年开始先试办这种即时心电图的传输这个作业，嘛希望讲消防局，咱原来伫建置的这个傻瓜电击器会当够普遍来建置最近伫真济基层包括伫市场底咱会感觉讲咱这个AED 还够无啥有够所以 CPR 加 AED 就目前。我想各位议员，咱最近伫民间甲人做这个活动交流，有真侪心肌梗塞拢是伫壮年。如果伫迄个及时的救命时间，会当有遮个设备甲必要的这个急救的这个行为拢会当甲宝贵的性命救倒转来。所以这个部分，我嘛希望咱卫生局甲消防系统会当来保障咱全民一直进入宜兰诶，这个游客的安全，咱来提升。其他咱对着公共安全，包括咱的民宿旅馆，甲公共场所，包括咱的这个石化业，甲咱的油气业，诶，这相关的安全检查，咱这拢是希望除了有平时的 SOP 咱嘛争取到工业局有一个演练。演练完毕以后，咱希望讲对着相关的公线咱的环保局甲消防局会当定时来甲因做一个检查。第二方面要来甲各位报告，咱伫整体宜兰以环保立观，
咱要怎来保育自然环境，维护国土的海洋资源。伫小弟的第二任期开始，咱有一个宣誓，就是咱宜兰县的海岸线是一个非常宝贵的公共财，我们要永续的让大家来这个利用。所以咱海岸一定范围内底袂当私有的这个部分，经过去年甲今年初咱相关的清查准备，咱嘛伫3月17日完成卫生公告。伫一定范围内底，咱会当甲规定不得移转这个部分咱公告以后，当然这个部分咱嘛针对壮围地区有一部分原来居住地迄个所在民众的权益，所以伫部后是咱的这个相关的这个村民的这个权益咱拢一并伫考虑所以这个部分嘛一并帮他们来做解套。当然，咱即马大家若看到最近东北季风甲咱的季节转换的时阵全台湾拢有一个共同的话题前外久我看新闻气象的报告敢若一句话形容讲，全台都快止暴了，也就是讲，即种悬浮微粒 PM2.5 对人体危害地目前来看，这是一个真严重的议题咱宜兰县虽然甲花莲、台东不相上下，但是咱的地形较方便除了这个外来这个污染之外，咱嘛会当希望讲控制咱在地的这个悬浮微粒，所以咱伫相关的加严标准咱公告以后，咱嘛希望环保局积极来辅导，包括石化业、甲水泥业，以地排放的这个标准，会当将年来去改善因的防治污染的设备。对着水资源，徛伫宜兰人，咱对着水资源，咱必须爱甲当作咱上界宝贵的这个祖产，因为咱无水库，所以这个水资源，咱伫水头甲水尾，因为咱沿海渔业需要咱有这个好的这个水的资源甲生态袂使有污染无。咱宜兰人够兴食现捞咱的沿海渔业的产值嘛真高，所以水资源的维护不只是保护这个水质，也保护我们的耕地的水源，也保护我们所有宜兰这个县民子子孙孙一个上宝贵的一个这个资产。所以因为水资源的这个保护，我想贵会嘛有一个倡议，咱伫县政府，咱嘛未来要将水资源做一个适当的这个管理嘛希望讲一部分会当使用者付费，咱嘛会当做这个总量管制。所以伫遮个相关的准备内底，咱对着包括主要河川的南洋溪，也是咱相关的这个河川包括安龙溪、东山河、宜兰河，即马经过征地，咱地着对着高滩地，咱拢做相关的这个美化、绿化即马得到一个真好的效果。所以咱接受嘛，希望辅导周边的民众、社区会当积极来养护，安尼形成咱全民的运动。宜兰县会当十几年来伫全台湾拢保持上清气的一切环境，这是全民努力。所以要保护水资源，不只是要由咱环保单位来做纠察来开发单之外，上主要也是咱国全民有这个共识。嘛，希望讲环保局会当将这个咱的环境教育未来跟教育系统，能够将水资源来作为我们最好的这个环境教育的相关的内容。那么，即马已经有几个所在会当作为咱环境教育的起点，包括布拉克、包括东山湖、包括宜兰湖等等。所以，这安尼才会当形成咱一个真长远，大家对这种的共识。另外，咱对着咱企业的这个永续的这个资源，我想在座咱的大会主席林副议长甲区议员、陈议员拢来自。这个锁定咱项目也是咱的
啊，头城的整个的这个企业的资源拢非常的宝贵。啊，虽然最近啊，包括发生啊，屏东的渔船啊，伫日本的海域啊，受到无理的啊，这种的啊，激流啊，形成影响到咱整体的这个啊，企业的发展。这当来看出啊，因为海洋的资源越来越少，各国拢会输出上啊严格的手段来保护家己的经济利益。所以，咱要哪让咱的宜兰的渔民的企业会当来养殖，包括咱家的在地的渔产的这个资源，包括海洋的生态会当来保护。所以，这个部分大概咱来分做啊两个部分啊，一个部分是咱希望。咱的啊，水产试验所会当来跟宜兰做专栏的计划。咱除了中研院伫咱遮有一个啊，这个啊，这个水域的海水实验站以外，但是咱的海水啊，就是甲水产、甲咱的渔产的这个啊产业的这个资源调查，也是环境调查，咱其实明显不足。所以咱这几年来，咱的渔业陷入一个比较严重的困境。有当时啊，这个鱼当好啊，抓到载不完；啊，有当时啊，鱼当歹，煞大家拢爱船啊来休困。所以这几年才开始，大家有感觉，包括灰灰啊，青鱼也要休渔期。我们的木拉鱼、樱花虾或者其他的鱼种，我们都有一定的这样的一个保护。那我想大家。每年都有鱼吃，哦，这样才是我们对于永续渔业的要求。啊，这个保护咱过去较欠款，这种的科啊比较较科学、较完整的数据，所以有当时啊，渔民朋友无法度来接受啊，这个政府的行政规范。啊，咱来参考真侪先进国家，包括真侪国家过去嘛，跟咱同款，但是到尾啊，因有一个真完整的程序来准备，这就是咱来学习的一个所在。另外，咱对着目前的渔法，我嘛希望讲，咱几位啊，这个所有顶家啊，咱南澳诶所有顶家啊，头城顶的议员会当来测试。咱这种大堆林啊，吼、哦，诶，这种渔法其实是对海洋生态是一个浩劫吼、哦，所以咱未来希望讲，对所有的渔法影响上大的部分啊，咱是不是？来啊，慢慢来控制，来减少啊，甚至来禁绝，安尼相信鱼啊才有可能啊有鱼啊鱼种啊嘛在大买哦，所以这个部分啊，大概咱是进一步。当然，这里面也因为这些渔法在啊海底留下很多的海中的垃圾啊，过去啊这段时间大家也看到新闻，有只啊这个绿蜥龟啊这个搁浅。啊，结果咱啊相关的保育人员啊，把伊掠倒来来养箱，底个不多底啊，提出来拢是塑胶袋啊，啊无就是去予鱼网啊啊，这个粘着哦，包括有一些鲸豚啊，在我们的啊这个海岸搁浅啊，所以海洋污染就是海洋垃圾的这部分，也是将来我们一个非常重要的重点，也希望我们环保局能够持续的来做啊更进一步的。啊，这个要求啊，那呢，宜兰虽然啊，三民专山，那呢，林业啊，主要咱拢是还是希望讲山地尽量来育林，但是咱为着要因应极端气候啊，小弟上任要推动的百万植树，其实不是在啊，为了要种一百万棵树，而是要提倡大家爱护树木跟推动。林业的绿化跟我们推动永续的一个啊林业啊，过去用一句话讲，前人种树，后人乘凉。咱这代若无开始好好来种树，后一代可能就无硬糖闪。啊，当然，伫去年两届大风台，咱就发觉，咱有真侪树种到底选了对唔对，种了对唔对，对于老树的保护等等啊，咱几回有真侪。啊，有先见之明的议员，也有提出宝贵的意见。咱这个部分啊，也希望咱啊几个单位啊，拢来做一个更加完整的准备。我相信，咱对着整体的环境，不管是对土地，对啊，咱的这个物种，也是对着
咱的心态，拢是爱回到咱其他人上界珍惜的一个人文价值，就是咱拢应该爱有疼心，爱当来共生。所以安尼这种的环境保育，安尼咱会在达成咱其他人的一个上好的一个标准。第三方面，咱要来完成交通系统，来建构无缝接驳的运输。其实，早起陈局长有讲，咱为甚物再辛苦要阁建置 U bike？ 啊，其实咱也毋是讲啊，人做咱就爱学。啊，咱是要希望宜兰县的交通运输经过雪山隧道交通今年第十档，啊，真济所在。咱平时的时阵，家己行拄拄好。不过观光客超过一定的量入来时阵，咱都无法度来负荷。所以交通运输必须要有系统化的一个建立。所以啊，咱即马希望对内的这个公路运输啊，也是咱的大众运输啊，咱拢会当个做好。啊，希望讲大家伫选择的情形之下，有宜兰县。咱来看监理站发牌的这个数量，其实咱的两年甲四年拢是要伫成长，但是咱人口无成长，车辆成长，表示每一户每一个人拢超过一台车以上。安尼，你车停无地停，甚至车拢走出来路，咱的车咱的路一定是跟咱的货运同款会去踏着。所以咱安那会当来引导大家的改变交通行为。这就是咱要建立大众运输的一个目的，所以这个部分啊，真感谢贵会。这几年来，咱所建立的正好型，目前咱即马第二十条已经甲旧年底啊，统计都已经有122万人次来坐啊。所以咱即马这个模式，那么争取到交通部会当持续来继续来甲咱啊这个补助啊，伊只有甲咱要求一个条件，咱必须爱收费。无，你来用免费补贴交通部，伊个补助就停止。啊，但是咱为着要了解咱个人客伫倒来，什么人伫坐，所以咱即马开始要实施个，就是即种收费的行为，用以后能够有一个大数据啊。咱贵会所讲个，咱每一台车拢真宝贵啊，咱会当予即个优化路线甲优化班次来落实咱即大众运输。我相信咱包括即马高龄化的社会，包括咱即个上班甲上学的即个即个通勤族，因都免家己开车，嘛免受到即种吹风曝日的一个艰苦。即我想伫大众运输，也是咱的建立好的即个交通的行为。安尼，如果外地观光客，咱要希望讲伊坐国道客运、坐火车，伊就袂讲来到咱宜兰无脚通行。我想这真侪咱在座的议员嘛，拢有这个共识。当然，除了这个大众运输公路系统，咱那换算咱即马现主席所有的道路面积啊，不管是乡道还是农村道路，包括咱遮的省道等等啊，基本上咱会当用来的车辆嘛是非常有限。所以，咱伫西平这条咱的山卡的这个道路啊，就是这个伫乌石港。透过咱个东山尾这个所在，这条咱希望讲会当尽速来得到中央的核定。另外，咱即马对着高速公路的这个咱内部的塞车，滴答溪平，除了疑似匝道那相关的工程发包之外，那么未来滴这个疑似线加咱这个大二线，也对讲头城，因为大部分的塞车拢集结伫咱伫台二线即、這个市区的所在。咱后摆希望讲分流，卖拢完全伫大溪街啊迄个方向去，会当走伫宜市线，后摆接伫即、這个宜市匝道去来做一个分流。包括咱的山卡道路顶头边若通的时阵，大溪市区嘛会当一部分分流伫即个所在。所以对着国道客运对着咱高速公路的即个拥塞的问题啊。咱即马甲交通部即个平台一计划，由副馆长甲咱相关的部门甲交通部来做一个对接，所以今仔日咱会提出即、這个主改嘛是即个原因，因为交通部
部长啊，伊拢派处长啊，甲副馆长伫召集会议，啊，咱拢是科长，因为啊，咱的目前管理交通只有两个科，啊，咱其他的管区大部分拢是交通还是运输处，哦，是一个局处，所以为着大家对着交通的课题，咱对着这种啊，这个啊，主改的这个提出的这个急迫啊，应该也是从这个点来切入。另外，咱几个联络都，咱即马啊，都市计划来甲都市计划来分别嘛，拢已经设计啊，伫做一个整合啊，咱嘛甲营建署有一个啊，这个协调啊，咱希望讲由县政府来做协助，咱嘛希望啊，即马征收已经完成，希望啊，咱会当啊，伫今年六月发包以后，会当顺利来进行啊，咱营建啊，这条道路的开通。啊，咱除了对着中心的基地有一个真好的啊，这种的交通动线之外，啊，甚至咱未来对着东西向会当来个延续，也就是以这条做基础，咱嘛希望讲这个啊工程会当来迅速来做啊这个准备。啊，其他咱的相关的啊道路改善、甲道路改善啊，咱就请各位议员来参考咱相关的啊这个。啊，书面资料啊，第四部分要来甲各位报告，咱安怎来推动绿色生活，打造干净能源的这个产业啊，这个环保纪录立冠，这是咱宜兰县民的一个共识啊。对着环保立冠，咱不是干那消极、干那反对啊，这个污染，咱来积极来建立咱国卡永续的。啊，这种历史生活，这里底包括咱啊，这几年来发动的啊，有机生活、低碳、绿能运输，也是咱希望咱会当宜兰县，因为上天赐予咱上好的一个资源，咱会当有啊，咱的啊，这个绿能发电等等啊，这个啊进行，我相信咱拢有一挂啊，这个准备啊，伫规划基金预算审核以后，咱。啊，县政府已经有一个专栏，要成立啊，这个啊，这个啊，能源公司，那么希望会当应用即马啊，新政府要啊，对的绿色啊，能源的这个再生能源的这个比例啊，能够由现在的3%要达到啊10%以上，咱既然应该有机会来尽一点啊心力，同时对这个啊能源。诶，这个经营过程内底，咱嘛会当得到咱更加宝贵的啊，这个啊公家的一个资源。当然，咱大家可能敢那在意到咱的叫做地热发电，其实以宜兰的日照率、太阳能发电，咱以目前的数据，因为县政府已经将一部分的啊下下跟咱机关的储备顶啊，已经出租给咱这个相关的啊发包给咱相关的公司来跟咱做。以因目前的发电，啊，甲煤油电力公司的这个数据来看，啊，应该十年是符合啊，这个成本甚至十年以后都有盈余。所以，咱要运用这个啊，扩设包括太阳能设备啊，越来的成本是越低。咱未来进一步要推动所有的啊，进一步我希望讲环保局会当将这过去的这粪扫场啊，放伫遐爱做长期的活用。啊，这就是咱上好的一个地点，包括有真侪公有的土地，包括咱有真侪群蓄设的屋顶，咱会继续啊，将这个啊规模范围更加扩大。当然，咱伫啊整体的这种啊发展内底，咱嘛希望讲啊，将咱已经啊这个推动这几年的这个生态甲低碳旅游，咱会当逐步。过来啊，扩大落实啊，尤其是啊，包括这个绿色博览会，甲咱未来这个同安节啊，甲咱几啊届连续假期，咱即马甲交通部拢有一个共识，咱安那来啊，这个奖励啊，搭乘这个公共运输啊，咱未来伫相关的旅游的配套，咱来甲业者来做一个整合，县政府会来啊，这个。筹措部分的这个资源啊，
来鼓励低碳运输的这个啊这个旅游，包括生态的旅游，安尼，让咱宜兰县啊变作伫全台湾旅游内底建立一个无共款的这个相关的的一个品牌。第五大项要甲各位报告的是，咱安那来扩大创意经济，完成中英文创的造镇。咱其实伫啊中英抓枪，咱伫整啊转型计划内底，经过几回同意，咱啊嘛经过去年办理设计展，啊咱嘛都市计划完成。即马咱伫啊有两个计划伫准备，一个是咱希望积极一部分第一期的这个文创意来变作咱上好的啊工坊的啊这个育成中心。咱即马嘛伫相关的计划内底，会当争取工业局的支持，啊，对着遮个啊相关传统的企业，啊也是啊我们青年要创业的这个基地啊，来甲伊做一个整合。啊，第二部分是地下的所在，那么特别在邀请原来咱的局长啊，陈文东先生啊，作为咱影视产业专案办公室的啊这个顾问。啊，专心来配合咱台北，啊是相关的这个啊影视产业啊，要来跟咱宜兰拍片的一个基地。安尼后工中心文创啊，包括咱的流行音乐，哦，咱即马嘛积极透过地导演来到五月天相关的这个剧团啊，啊来做一个聚集。后帮咱这个所在，因为交通的便利，因为咱这个所在的这个区位的一个。啊，这个成本较低，咱要来吸引这些相关的啊人才，能够来这边来聚集。当然要发展啊文化的这个产业，咱不只是爱靠一个园区，咱嘛爱变作遍地开花。所以咱即马伫啊，包括宜山，包括大溪，包括头城，包括咱的纵围海边，咱未来伫这种啊村落美学加啊。整个艺术啊，这个聚落的这个营造，我们会回到过去我们社区总体营造的这个做法，慢慢的来育成，然后啊推动更多的人才进驻到啊我们的这个场域来。当然，在这个过程内底啊，咱过去完老时间会当最近这段时间啊去到水金乡啊，咱前议员的厝后边吼。保安峡谷这里所在，我们现在也正在运用一个这个创意城乡的一个计划，希望能够将这个区域这个场域能够引进这个创意的人才，能够在那边形成一个聚落。那我们今年先用策展的概念，让这边这个乡下地方能够开始有一个扰动。当然，今嘛安尼，因为安尼咱行入以后，峡谷。哦，几个社区附近的社区都开始啊，有一个期待啊，因的人都主动开始来做一个这个集合啊，开始管理来跟咱做一个合作。我想这就是一个机会。另外，咱对着几个文化的场馆，咱希望讲会当做一个完整的一个整备啊，完善的文化园区。咱即马规划已经到一段落，一部分咱配合这个当地的一个农村社区的营造，一部分咱都有一个先期计划，先做这个文化部补助的旧的房舍的整修，其他的部分咱都要进一步来争取文化部的这个资源，咱会当从附近来打造咱一个。真完整的史前文化遗址的一个园区对着土海人这个文化的一个场馆的部分我想这个议案大概大家讲了真久，虽然咱即马暂时放伫这个咱军方留予咱的这个这个野区的这个所在，但是咱即马配合。苏南驿站甲配合咱整个的这个豆腐角的整体的这个观光的计划咱希望会当将这个特殊的地质，这个所在会当将这个
海洋文化，甲咱即个在地南澳的即个拓海的即个文化，会当来做一个即个整合。所以咱最近当地甲林区管理处，将伊即个保安林地相关的范围啊，来做一个参详。安尼后工，咱即个整个廊带跟这个管区的营运应该会做一个比较完整的这个准备。另外，贵会上关心的南洋戏剧团当然文化局，咱这是一个延续的文化建设伫这个二十几年来，受到贵会真济要求甲鞭策当然，公立剧团，咱啊管市政府，咱这是唯一要维持这个，予伊会当好的营运，甲会当永续发展咱嘛希望讲有一个这个更加完整的一个准备。即马咱等下伫这个甲这个创意中心新的经营团队来伫参详因九月接手以后，希望咱的南洋戏剧团会当变作甲因合作的展演团队。那南洋戏剧团最起码希望讲争取文化部，我们能够来作为北管戏曲，我们作为一个传习的一个保存剧种的一个这样的一个传习计划。那么希望讲，除了咱负担部分的人事费用，咱免啊，让因的演出每年拢有好的剧本，加相关好的演员。我想咱伫相关的准备咱最近嘛准备甲台北艺术大学进一步会当来签订合作的计划这拢是进一步希望。咱原来敢若是宜兰县政府家己伫提的南洋戏剧团，咱希望予伊有一个搁较完整发展的机会，也买当落实咱贵会大家关心咱这个特殊的剧种，咱来当予咱宜兰县每一乡镇大家拢会当欣赏，予欣赏的人口增加，予遮个主题会当认识予咱这个剧种会当来延续这剧团会当来做一个发展这是咱一个真重要的准备。第六大部分是要甲各位报告，咱要来落实有机宜兰予咱的龙鱼这个传统产业会当透过新的方法来甲伊加持农业基本上除了是传统产业，这几年因为食安事件发生以后，大家发觉倒转来，咱要是这个上界淳朴的这个生态农业是上界迷人，嘛上界健康安全。所以咱即马伫县政府今年所举办的绿色博览会，咱都是回到这个初衷，咱用良心来作为主题。各位可能也有看到我前外久邀请未来行政院长甲这个农业部的这个副主委来看，最主要我就希望提供给因一个新的看法，希望未来新的院长上任以后会当要求教育部甲农委会予咱去台湾全国的这个所有的主题一个月会当食一顿有机餐。这个需求就会走出来。咱宜兰要推动生态农业宜兰这几年的经验，我们一周一顿有机餐，我们现在稻米大概价格都已经可以采购到七十几块，那蔬菜现在大概四季都没够用。所以呢，如果用这样的一个政策需求来拉动生产，我想会带动我们整个农业的改变这也是咱宜兰这几年来咱宜要推动的一个目标咱嘛这嘛是符合着咱宜兰永续发展的一个上好的案例。当然除了有农业，咱嘛有农村农村的这个建制咱除了这个农村再生咱嘛是迄天我嘛是甲这个农委会甲行政院长建言，就是讲农村再生的资源要互相来整合，爱甲咱地方政府来做一个平台，予咱来做一个整合的执行，安尼才来落实到咱农村的需要。咱即马真济所在，比如讲三省真济人爱去甲伊即个庄头
这个烤肠啊、煎肠啊饼，啊，即马过无偌久，咱的壮维哈密瓜就要生产，但咱哈密瓜的产期真短，啊，咱壮维敢那一个休闲农业园区，啊，所以咱就是啊以壮维为例，以这个农村的风貌啊，因为真久少年人拢不离开啊，这个庄头啊，这古厝拢开始没落，所以我们现在希望将农村的这个风貌跟我们的农业的发展，能够来建立一个新的形态。所以咱有一个护理农村的一个整合计划，咱希望讲会当伫啊这个壮维的这个示范点先去开始做起，然后推动甲相关的这个农村。啊，这嘛是咱县政府啊，这个伫这个啊打造啊有机农业、打造新农村计划的一个啊依据的做法。另外就是咱的休闲农业，这几年来底，咱的十四个休闲农业园区虽然那数量对全国来讲算少，但是以对农民甲农家的帮助，农业讲经济的面向来看，农这个农业休闲农休闲农业园区是一个非常值得推动的一个方向。啊，这嘛符合的咱宜兰对农业转型来底，一部分对生态农业。下顶头一部分就会当体验，而这个休闲产业会当来搭配。所以在这方面，咱伫辅导的，包括大南澳、大南澳，也是安龙溪流域，也是咱几个所在啊，啊，佫欠缺的所在啊，我拢希望讲在地的力量会当来开始做一个整合，县政府会当把这个资源带到。当然，现在我们是优先希望大同跟南澳。都能够优先，至少要有一个以上。那我也希望大同乡这个陈杰鼎议员啊，我们现在倡议的这个好久哦，因为大同乡原民区域大概是50公顷就好，但是原民乡就是一个障碍，整合土地比较不容易。那淡蓝澳的地方，陈议员的部分最清楚哦，我们现在那个山上跟海边的好像有一些冲突。不过最严重的现在是府会的关系哈，所以也请你特别呀帮忙，否则我们现在希望两个原乡都能够有一个这个休农区能够配合我们现在将这些生态步道像东澳涌泉像我们那个九寮溪，我们现在都交给社区的，可是它只能做一些简单的这个收费，没有真正。让人能够进到这个场域里面去，像我们一般的休农区去那边住，或者是去那边做更多的这种体验。那这样的话整个经济的效果就没有办法达到，所以我们现在还是会优先来落实。那如果说大同乡，我看热水，我们这一次用日晒米，那如果说陈议员觉得热水或含溪。可能性比较高，还是轮皮可能性比较高，应该可以优先了 我想唤起在地力量，我们来全力来将这些资源导入那当然，市南地区要有一些时间市南专案我们是另外一个案子来做一个这样的一个处置其他的对着咱龙溪的这个辅导的部分。咱即马渔业发展南澳的这个第一拍卖市场，咱希望会当来改建咱的大溪渔港的直销中心我想蔡议员甲林议员拢真关心虽然即马已经接近伫要完工收缩，但是这个困难才开始因为内底内装甲即个摊商的安置我嘛希望讲。农业处尽快跟地方的渔会跟地方的这个公所尽快来接轨。对宜兰县诶，这个农业的这个准备除了这几个面向我大概是特别要求咱农业处陈处长，咱农业的政策对咱新的农民甲这个少年农民要入来做的部分啊，有更加完整的辅导计划我希望讲，咱伫布拉克亚区，甲即马壮维
这个美丽园区，咱有分别了几个点啊，咱拢有公有土地，会当做一个农亲驿站，这个新农的学习农场，安尼来呼应咱对着这个农业的一个重视。小弟嘛特别清楚，咱既然因为有这个养鸭实验所，这个试验所，所以咱宜兰县的养鸭的事业会当去全台湾建立个上好的一个绩效。咱未来咱嘛希望，除了咱农改场，咱农业的产品的加工，咱不管是鱼产加工，也是咱的一般农产品加工，其实咱欠缺专业的辅导。咱嘛希望讲农业处会当积极来争取农委会甲宜兰大学相关食品科学来做一个合作。安尼，我相信一定会当帮忙咱在地的一个业者。第七面向要甲各位报告，是咱安那来推动新的时代 IOT 的应用智慧城乡甲咱免得来形成一个云端家庭网络的一个这个城市应用。其实，咱宜兰县的这个土地的规模，就是咱的城乡的规模，拢无真大。咱的交通嘛真便利，人口一部分的这个乡镇嘛真集中，所以即马伫即种 IOT 的应用，咱希望讲，咱来争取咱是一个最佳的实证场域。咱这个计划分别即马已经有三个至四个相关的企业嘛来跟咱签 MOU， 希望发展即种的形成的这个做法。这个部分，因为咱竹科城南基地都伫咱管政中心的边啊，咱这个基地嘛是叫做这个研发基地，袂当来做这种这个生产线。但是伫 IOT 的这个软体运用的顶头，都符合着咱即马这个环境的条件。周边的这个管政中心的规模，甲伊所设计的这个环境，都真适合伫未来智慧城乡所运用的智慧电网、智慧家庭、甲智慧家电等等，包括咱伫智慧治安，拢会当形成伫咱这个系统顶头来做一个准备。这嘛是咱未来伫推动社区治安、甲咱整体治安维护顶头，咱即嘛大家关心的校园安全啊，我们现在就会纳入这个智慧这个网络上面一并来做建制，包括这个智慧应用。咱的现主席的防灾系统，咱嘛拢会甲这个咱宜兰县这个环境的需求，即嘛各机关系统所建立家己的这个独立的系统，我们也透过我们整合以后，我们希望将来都能够来运用。另外，对这个智慧应用，未来可能会变作是一个新的革命，也都是即嘛教学顶头，咱的教育顶头，其实即嘛已经有几下应该是试验。其实咱的伫网络顶头，大家拢有看到一个叫做摩克斯的运用。虽然迄一开始是伫大学的课程，咱即马宜兰县小学嘛伫推动这相关的这个准备，类似这拢是未来咱伫智慧应用的这个一个可能性。特别要甲各位报告的是安那均衡人才的供需，来辅助咱传统产业甲社会企业的发展。其实，伫宜兰县目前咱产业界，我想在座各位议员有真多家己本身嘛经营这个企业，也有真多产业界伫反映。即马其实生产线也是工地普遍欠工，其实咱的失业率也是拢维持伫这种全国平均的标准。这个结构性的失业，咱必须爱唤起咱的少年的家。就是咱新世代大家这种价值观，所以我们在怎么样来提倡尊严劳动、合宜生活这个整个这样的一个倡导，我们希望落实在相关的国中的辅导教育，也能够落实在我们相关的建教合作，以及我们对于现在中高年龄失业者，我们有一些更好的这种职训辅导的计划。所以伫几回之前咱其实伫就业安定基金内底有提出
两个部分，一个是针对身心障碍的朋友，因为这些身心障碍朋友一般都来自弱势的家庭，最弱势的家庭我们优先来辅导，所以咱希望会当来甲因育成，啊，甚至互因真正会当将薪水砸倒当厝诶，啊，薪水会当来互伊厝诶，甲伊会当融入这个家庭，这是我们在这个身障就业这一块，我们希望我们的劳工处能够来加码，将这两年推动的这个基础啊，再能够往前推。另外，咱对于整个就业市场，咱其实即马宜兰的子弟虽然大多数拢出外去读册，不过咱会当透过大专男友会提早来建立咱的即种就业服务的这个提供资讯的提供。那现在虽然是各资有很多的限制啊，不过我相信我们劳工处只要用心，大概会从几个面向，就是在读大学的时候拿不到，但男孩子在当兵的时候也会拿得到。那甚至我们现在连民政处的这个户政的这个系统也把它这个链接起来，因为很多迁出迁入或者是结婚登记这个服役返家等等，都要经过户政系统。我们怎么样将这些好的这个资讯系统能够让他们来了解？另外，咱就是对着现主席真侪家庭所这个面对的这个课题，就是因为真侪咱的士大人，咱挖靠这个外劳，不过有一寡有一寡时间，有一寡空窗期啊。我们希望有一个喘息的无缝接轨，我们也请那个卫生局跟劳工处能够将这个缺口把它弥补起来。另外，咱对安那会当扩大招商的服务来服务咱更加侪少年家，咱宜兰的这个观光服务业已经是进入一个较高峰的这个阶段。不过，咱普遍的薪资和大家嫌拢较低啊。不过，因为市场竞争的关系，从今年开始，这个观光服务业或者一般服务业的薪资水平大概逐渐在拉高。不过，我们觉得要让我们宜兰的孩子有竞争力，不应该只是有更多的就业机会而已，而是要有更好的能力来去跟人家来续薪。所以这个部分，我们在就业辅导上面，我们希望能够进一步，不是只是好像看便利商店这样做一个媒合，而是要更积极的来做适性的辅导。所以我们劳工处也有这种救服务员开始也加入了这个辅导的这样的一个处遇，我们希望这个部分能够来做更多的这个推动。那我们在相关的观光产业已经到了一个我们必须要来拓展我们更多场域的时候，所以为了要让我们观光产业来加持我们所有的观光建设，也会在贵会的支持之下，我们现在同湾公园第一基地跟第二基地，我们会持续的来逐年来建制。那另外，我们也会针对龙潭湖、梅花湖、东山河、安龙溪，还有我们各个相关的重要的这个景点，我们会来做一些更多的这个价值的建设。第九面向要来甲各位报告是安那来发展多元的教育，建构咱宜兰在地最好的乐学体系。咱的理想，咱拢希望讲应用这个新的世代，大家拢伫烦恼，咱即卖教育系统是毋是会当应用未来世代伫世界竞争，也是伫台湾竞争？根据最近的媒体的报道，真侪行业未来毋知十年、二十年都会消失。所以咱要怎来互咱的子弟伫国民教育，也是应用即卖十二年国民教育这种的体系之下，咱会当走出一条互咱宜兰子弟更加有竞争力的学习的环境。这嘛是咱宜兰县这侪年来，其实宜兰县政府甲宜兰县议会拢真有实验精神。所以咱实验教育伫宜兰开始推动，咱即马嘛这个中央嘛有立法，咱即马除了
有这个慈心华德福土城人文，现在我们也积极辅导甲民国小学转型。其他咱有一寡较偏远的小学校，咱也希望讲会当来进行相关的转型的计划。其实咱拢鼓励咱每一个学校提出伊家己的特色学程。我们的校长跟我们的老师，跟我们的教育行政的同仁，包括小弟，咱拢不能这个推卸责任。我们希望能够在有限的资源里面，因应现在的少子女化。咱即马宜兰县一年出生的这个小朋友，过去上高峰的时阵，他差不多是伫6500个，即马差不多剩伫3500个。安尼伫这种的这么大的落差情况之下，其实我们现在教育也面临一个很严重的教育困境。少子女化，编制无多增加，我们要做员额的控管，经过咱的国小的老师一直拢无多新进，所以最近经过教育处的检讨，咱希望伫今年度、甲明年度分年会当来开课，来聘请新的老师。好，这里人员的这样的一个传承啊，能够提早来准备。那对于因为少子女化，我们现在每一班的学生数都比较少，我们怎么样建立好的教学品质？这嘛变作是咱教育处文处长必须爱跟咱所有校长来共同面对。虽然咱的去年有个。教师团体有一寡这个大家意见的这种的交集，但是我相信经过这个过程啊，咱会当阁进一步，和社会家长，和咱的家己教育的现场的工作同仁，甲咱这教育行政的这个主管啊，有一个阁较好的一个对话的这个过程。咱希望讲宜兰县每一个学校，咱不管伫什么所在，咱拢会当。继续来推动咱的新形态的教育所以我们现在也希望我们原住民的这个实验学校也能够有一个推动的契机，所以我们现在优先除了中程希望辅导大同国中的迁校能够做一个先行的这样的一个规划准备。那也希望现在已经有一个国小要提出。